这个乡亲们，大伙儿都听好了啊！从今天开始起，咱们村儿不管是谁家，这个娶媳妇儿结婚，都不允许再闹婚了。这个闹婚啊，是一种不文明的行为，咱们要文明相方，是不是？要移风易俗。具体的事项啊，这里头写的很清楚，大伙儿好好看看啊！谁要是再违反了这个规定， 咱们村委会一定会严肃的处理他，啊，好，好好看看。哎，你看看他写的那……哎，这不让闹婚了，那娶亲还有啥意思啊？这不热闹吗？我看挺好，你这年这闹婚越闹越没个轻重了。那孙瑞头送下娶亲，闹过了吧？那新娘当晚就喝药了，你这混事办成了丧事儿。就是，我是举双手同意啊。 将来我们家杠子娶亲，别闹出什么事儿来，还不够我闹心的。瞎闹心，你家杠子媳妇儿还不知道在哪个妈的嘴肚子里，准劲儿劲儿的。说的啥呀？用你闲职萝卜单操心，关你屁事儿。光管闲事儿。等你家杠子找儿媳妇儿，我带头去闹亲。你说你呢？爸，我来。 爸，哥，出大事了！你又出啥事儿了？出啥事儿了？哎，出啥事儿？你快说呀！村委会下文了，要提倡移风易俗，文明相风。以后啊，咱们万家庄无论谁家结婚，都不允许闹婚了。哎呦，你是说？ 这算是当着全村人的面打传家的脸，也是当着大家的面给星运道了歉。对，我把这拍下来发给星运，跟他说一声。星运，村里为了你的事出了告示，以后不许闹婚了。 这事儿也算有了个交代。告示姐拍了照片，已经给你发过去了，你也看看。以后别再想了，往前看，努力活出自己的样子来。有事告诉姐，别再不接姐的电话了。 我知道了，放心吧，姐。小心吧，哎，看不出来。哎，嫂子。